在当下的日常生活里，冰箱早已成为家家户户不可或缺的核心家电。夏日，当我们拖着疲惫身躯，结束一天忙碌工作，回到家中，拉开冰箱门，取出一瓶透心凉的饮料，那股沁人心脾的凉意，瞬间就能驱散全身的疲惫与烦恼，幸福感油然而生。又或者在温馨的节假日，一家人围坐一起，从冰箱中拿出精心储备的食材，烹饪出一桌美味佳肴，共享天伦之乐。冰箱它不仅承担着储存食物的重任，更承载着生活中无数美好且温馨的瞬间。然而，当我们踏入家电市场，面对各式各样的冰箱品牌、型号、款式，以及令人眼花缭乱的价格和功能时，常常会陷入迷茫，不知所措。不少人花费大量金钱购置的冰箱，在实际使用过程中却发现诸多不尽人意之处。我自己就经历了3次更换冰箱的过程，在不断总结过往经验教训后，深刻意识到，若再次购买冰箱，即便多花些费用，也务必坚守不买原则。不买对开门，买十字门对开门冰箱。从外观上看，通常显得大气十足，给人一种宽敞通透的直观感受。其最大优势在于，当打开冰箱门时，内部存放的所有食物都能尽收眼底，取用食物极为便捷。但在实际使用中，这种设计却暴露出一些显著弊端。每次取用一种食物，都需要将整个冰箱门完全敞开，这会致使大量冷气瞬间散失。为维持设定的温度，冰箱压缩机不得不频繁启动运转，从而消耗更多电能，能耗较高。曾有一位朋友家中购置了一台对开门冰箱，起初他对冰箱的大容量以及便捷的取物方式颇为满意，可没过多久，他便察觉到每个月的电费账单大幅增加。经过仔细观察，他发现每次开启冰箱门，内部的冷气便如决堤洪水般迅速涌出。而且，由于冷气散失严重，冰箱内部温度波动较大，一些对温度敏感的食物，如酸奶、新鲜蔬果等，保鲜效果大打折扣。原本新鲜的草莓放入冰箱没几天就开始变得软烂，精心存放的酸奶口感也变得不再醇厚。相较而言，十字门冰箱的设计更为科学合理。它的上半部分为冷藏室，下半部分是冷冻室，各个区域布局精巧细致。这种分区设计使得用户能够依据食物种类进行分类存储，有效避免食物之间相互串位。更为关键的是，当取用冷藏食物时，无需开启冷冻室的门，从而极大程度减少了冷气的流失。如此一来，冰箱的能耗得以降低，压缩机的工作频率也相应减少。这不仅节省了电能，还延长了冰箱的使用寿命。以一个普通3口之家为例，家中老人习惯将剩饭剩菜放置在冷藏室，以便随时加热食用；年轻人则喜欢在冷藏室储存各类饮料、水果以及即食食品，而冷冻室主要存放肉类、海鲜等食材。若使用对开门冰箱，每次老人取用剩饭剩菜，整个冰箱的冷气都会大量流失，进而影响冷冻室食材的保存。但如果使用十字门冰箱，老人只需打开冷藏室的门，就能轻松获取所需食物，完全不会对冷冻室造成任何影响。据相关研究数据显示，在相同使用条件下，对开门冰箱的能耗相较于十字门冰箱，每月要高出零下15度电。长期下来，这将是一笔不可忽视的开支。所以，综合能耗、食物存储便利性以及保鲜性等多方面因素考量，十字门冰箱无疑是更优选择。在选购冰箱时，应尽量避免选择对开门冰箱，优先考虑十字门冰箱。不买风冷，买制冷。目前市场上的冰箱主要有制冷、风冷和混冷3种制冷方式。从性价比角度出发，个人更倾向于推荐购买制冷冰箱。制冷冰箱的制冷原理相对简单，它依靠制冷剂在蒸发器中直接吸收热量来实现制冷。这种制冷方式具备诸多优点。首先，制冷冰箱价格较为亲民，对于预算有限的消费者而言，是一个颇具吸引力的选择。其次，由于其制冷过程较为安静，运行时产生的噪音较低，不会对日常生活造成干扰。特别是对于那些对噪音敏感的人群，如老人、婴儿等，制冷冰箱的低噪音特性显得尤为重要。再者，制冷冰箱在保鲜蔬菜水果方面表现出色，因其内部湿度相对较高，蔬菜水果不易风干，能够长时间保持新鲜状态。将新鲜的菠菜放入制冷冰箱，1周后依然能保持翠绿鲜嫩，水灵灵的葡萄存放几天后，口感依旧甜美多汁。不过，制冷冰箱并非十全十美，它最大的缺点是容易结霜。在制冷过程中，蒸发器表面温度较低，
当空气中的水分接触到蒸发器时，便会凝结成霜。随着时间推移，霜层会逐渐加厚，这不仅会影响冰箱的制冷效果，还会占据一定的存储空间。所以，使用制冷冰箱需要定期手动除霜，这无疑给用户增添了一些麻烦。通常情况下，制冷冰箱每隔1-2周就需要进行一次除霜操作，每次除霜大概需要花费30分钟至1小时不等的时间。风冷冰箱则采用了不同的制冷方式，它借助风扇将冷气循环吹送至箱体各个角落，以此实现快速降温。虽然风冷冰箱在制冷速度上具有优势，但也存在一些不容忽视的问题。其一，风冷冰箱运行时，风扇持续运转会产生较大噪音，那嗡嗡作响的声音可能会干扰用户的休息与生活，尤其是在静谧的夜间，这种噪音会显得格外明显。其二，由于风扇循环的空气带有一定水分，这些水分在接触低温蒸发器时，容易在冰箱的一些角落形成霜冻。霜冻的累积不仅会影响冰箱的制冷效果，还可能对冰箱的内部结构造成损坏，缩短冰箱的使用寿命。其三，风冷冰箱的强风会加速蔬菜水果表面水分的蒸发，使其迅速失去水分，变得干瘪。原本新鲜的蔬菜放入风冷冰箱后，可能第2天就开始枯萎，第3天出现黄叶，第4天甚至直接腐烂，食材的保鲜周期大幅缩短。其四，风冷冰箱的制冷管路相较于制冷冰箱更为复杂，这导致其故障率较高，一旦出现故障，维修难度和费用也相应增加。据不完全统计，风冷冰箱的故障率比制冷冰箱高出20%至30%，维修费用平均每次也要多出100-200元。其五，由于空气在冰箱内循环流通，风冷冰箱还容易出现食物串味的问题。即便将食物密封保存，时间一长，也难免会受到其他食物气味的影响。例如，将面包与榴莲一同放在风冷冰箱中，没过几天，面包就会带上榴莲的味道。混冷冰箱融合了制冷与风冷的优点，在冷藏室采用制冷技术，能够保持较高湿度，有效防止蔬菜水果风干；在冷冻室采用风冷技术，避免了结霜问题。然而，混冷冰箱价格普遍较高，而且市场上可选的品牌和型号相对较少。以某知名品牌为例，一款混冷冰箱的价格通常要比同容量的制冷冰箱高出1000-2000元。对于大多数普通消费者而言，在预算有限的情况下，可能难以承受混冷冰箱的高昂价格。综合以上各种因素，虽然制冷冰箱需要定期除霜，但考虑到其价格优势、低噪音、良好的保鲜效果以及相对较低的故障率，对于注重性价比的消费者来说，制冷冰箱仍是一个较为理想的选择。03不买单循环，买双循环冰箱的制冷循环系统是影响其性能的关键要素之一。单循环冰箱仅有一个制冷系统，一个蒸发器对应一个压缩机，这种设计存在明显缺陷。当冷藏室出现漏冷状况时，整个冷冻室都会受到牵连，无法实现精确控温。而且，由于冷藏室和冷冻室共用一个制冷循环，空气在2个空间内循环流动，食物之间极易串味。例如，在炎热的夏季，当频繁打开冷藏室门取放食物时，冷藏室的温度会有所上升。为降低温度，压缩机启动制冷，但受单循环系统特性影响，制冷的同时也会波及冷冻室的温度，导致冷冻室温度波动，影响肉类、海鲜等食材的冷冻效果。同时，冷藏室中的一些气味，如葱姜蒜的味道，也容易随着空气循环进入冷冻室，使冷冻的食物沾染异味。原本冷冻的虾仁可能会因为冷藏室的气味而失去原本的鲜美味道。双循环冰箱采用双系统、双蒸发器设计，冷藏室和冷冻室拥有完全独立的制冷循环，互不干扰。当冷藏室漏冷时，冷冻室不会受到任何影响，依旧能够维持稳定的低温环境。这种独立制冷方式使得冷藏室与冷冻室能够各自精准控温，满足不同食物对温度的特殊需求。比如，冷藏室可将温度精确控制在0°C，适宜存放蔬菜、水果、饮料等；冷冻室则能将温度保持在0°C以下，确保肉类、海鲜等食材的长期冷冻保鲜。而且，由于2个空间的空气不相互流通，食物之间串味的问题得到了有效解决。虽然3循环系统的制冷方式在控温精度和保鲜效果方面比双循环更胜一筹，冰箱各间室的温度能够控制得更加精准，食物的保鲜效果也更为出色，但3循环系统的冰箱价格相对较高。
以市场上常见的品牌为例，同等容量下，3循环冰箱的价格通常要比双循环冰箱高出500-1000元。对于普通家庭而言，双循环冰箱已能满足日常使用需求，提供良好的保鲜效果和使用体验。当然，如果经济条件允许，追求更高品质生活，选择3循环系统的冰箱也是不错的选择。综上所述，在选购冰箱时，为获得更好的控温效果，避免食物串味，应尽量选择双循环冰箱，避免选择单循环冰箱。04. 不买5级能效。买1级能效等级是衡量冰箱节能性能的重要指标，一般分为1级到5级。5级能效是产品进入市场的最低准入标准，低于该等级要求的产品不允许生产和销售。这意味着5级能效的冰箱是最耗电的，而1级能效的冰箱最为省电。在现代生活中，冰箱作为全年365天24小时都需通电运行的家电，其能耗问题不容忽视。选择1级能效的冰箱，不仅能为家庭节省电费开支，长期来看还能节约大量能源，契合节能环保理念。能效等级的高低体现了电能转化为冷量的效率。能效比越高，表明在消耗相同电量的情况下，冰箱能够制造出更多的冷量。例如，2台容量相同的冰箱，一台能效比为 3.0， 另一台能效比为 4.0。在相同使用条件下，能效比为 4.0 的冰箱消耗度电所产生的冷量，能效比为 3.0 的冰箱可能需要消耗 1.33 度电才能达到。由此可见，能效比的差异对冰箱耗电量有着显著影响。需注意的是，冰箱标注的耗电量通常是在空箱状态下测试得出的数值，而在实际使用中，冰箱内部存放了各类食物，这些食物会吸收和释放热量，增加冰箱的制冷负担，导致实际耗电量远大于标示数值。据实际监测数据显示，当冰箱满载时，其实际耗电量可能比标注耗电量高出 30% 至 50%。因此，为在长期使用中降低能耗、减少电费支出，在选购冰箱时，应优先选择1级能效的产品。05. 不买小容量，买大容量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升，人们的饮食习惯和消费观念发生了显著变化。如今的年轻人愈发喜爱囤货，冰箱里不仅要存放各类牛奶、饮料、瓜果、蔬菜，还要储备大量肉类、鱼虾、海鲜等食材。甚至一些护肤品，为保持其活性和稳定性，也需放在冰箱中冷藏保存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大容量冰箱才能满足一家人的食材存储需求，装下一整个夏天的快乐。对于一些上班族而言，由于平日工作繁忙，工作日根本无暇买菜，他们往往会选择在周末一次性购买够1周所需的食材，然后囤放在冰箱里。倘若冰箱容量过小，根本无法容纳如此多的食物，这不仅会导致食材摆放杂乱无章，影响取用，还可能因空间有限，无法对食材进行合理分类存储，进而影响食物的保鲜效果。例如，一个3口之家若选择一台容量较小的冰箱，可能在购买了一些日常的蔬菜水果、肉类和饮料后，冰箱就已满满当当。当周末想要多炖些食材时，却发现没有足够空间。而若选择一台大容量冰箱，如400升以上的冰箱，就能轻松容纳各类食材，并且还能进行合理的分区存储，让冰箱内部整洁有序。一般来说，3口之家建议选择400升以上的冰箱，若是4-5口人的家庭，则应选择500升以上的冰箱。当然，在选择冰箱容量时，还需结合家庭的实际居住空间。若空间允许，应尽量选择容量较大的冰箱，以保障日常生活的便利性。在购置冰箱时，务必提前做好充分的功课，深入了解各种冰箱的特点和性能，牢记冰箱的5不买原则，即不买对开门，不买风冷，不买单循环，不买5级能效，不买小容量的冰箱。打算给家里添置冰箱的朋友，一定要制定详细的攻略，避免因盲目购买而带来不必要的困扰和损失，让冰箱真正成为提升生活品质的得力助手。